们妇女福利大楼的入口，原来就是一个办公使用的一个空间，这样的一个接待空间事实上比较不是那么舒服。我们农村社会里面中高龄妇女尤其特别无助，一直有一个想法，是不是来把它改造成一个有温度的局处，协助他们走出这样的一个阴影，迎接一个新的自己。开始我们就先接触了妇女的需求，那其实他们最希望的就是有一个静下心敞开心胸的一个地方。我们用了日系的风格，全部都是温暖系的色彩，让大家到这个地方的时候把心情给缓下来，就信任了这个空间。我们在入口的墙面开了一个小洞，可以看得到进来的人是谁，在这边的感觉就会带给你很大的安全感。我们另外打造了这个秘密諮商室，在墙壁上大量的使用吸音棉把门关起来，这边就是你的秘密宣泄的地方。很少机会可以在一个这么舒适这么美好的空间去交流，民众如果愿意来，他其实可以感受到这个地方可以承载他很多的重量。有这个空间进来之后，有多了一些让他们期待是美好的事情发生。空间会让一个人释放出很多的能量出来，我们希望每个人在这里可以得到一个温暖的拥抱，从这边走出去的时候会是一个更有希望的自己。